大家好，我是炼镜，现在人在乡下。各位，这是我大年初一去柳营奇美医院挂急诊，2月1号晚上8:49。为什么会这样呢？因为我初一那一天呢，就是胸闷，非常的闷。因为像之前的24小时不睡、36小时不睡，或是25小时不睡直播的影片那样说的，就是心脏有点痛，然后胸闷的感觉，但是这是蛮不舒服的，所以呢就紧急的去挂了急诊，那有照心电图等等的，明天要去看心脏科，有可能是疫苗，有可能是长期熬夜作息不稳定，那明天看心脏科再看怎么样跟大家报告一下。至于这个新年第一天大年初一就去挂急诊，也是人生第一次啦。那急诊室的所有的医生护士也都辛苦了，人没有很多，但是还是非常多的医生护士在准备，辛苦了，人生的一个特别的经验，这个做成影片跟大家分享一下。那我明天看完心脏科再跟大家报备一下。OK， 好的，刚看完心脏科了，量血压、量心电图，然后呢照了一次心脏的超音波，就是拿一根东西，然后涂油油的，然后在心脏这边，然后压着这样一直照一直照，是有一点痛，蛮特别的体验，不是很舒服，然后会看到自己的心脏的跳动在荧幕上，有点恐怖，我不敢一直看。结果呢，心脏还真的出了一点问题，我的心脏呢2/2脱垂，开了药不舒服的时候吃，医生说主要跟自律神经还有压力有关，他说压力大有可能就会导致这样的状况。那我之前也有过小小类似的症状，那这一次是在拍完我们的刮刮乐之后呢，下午开始不舒服，然后到晚上非常不舒服去挂急诊，那这次确定是这个2/2脱垂，那医生说是压力造成，然后希望呢这个作息要变正常点，然后要定期的运动，这样还好不是一个超级严重的状况。那这个可能又是一个 YouTuber 的通病，所以各位 YouTuber 或是各位正在努力工作努力读书的大家呢，要好好的释放自己压力，虽然我看起来没什么压力，我自己也感受不到自己有什么压力，但有可能那个压力是累积在里面的，我没有把它外显出来，或是我自己本身没有特别感受到，但是就是会有种流量啊，然后留言啊，然后看那些数字啊，自己心里会有给自己压力，有可能是这样。所以各位以后呢，如果看到我半夜还在直播或还在剪片呢，请赶快在直播间跟我说，叫我去睡觉，或是私讯我，叫我赶快去睡觉，抱歉让大家担心了，感谢大家。那一样会继续出片直播，但是呢会让自己的作息稍微调整一下，那也希望大家好好的注意好身体健康哦，身体健康比什么都重要，像我现在还是有一点点闷闷不太舒服。好，那这边2/2脱垂的远近祝大家虎年快乐，新年快乐，大家一起来买个老虎， Let's make love， 还可以开玩笑，代表还 OK 啊。好，再见，拜拜，新年快乐，大家好好注意身体健康。每一年的10000元刮刮乐，这是每年必备的嘛，他每年都有自己刮。今年呢，这个直播中呢，大家说想要看这个姐姐刮，之前好像也有出现过一次，所以呢，今年一样10000块，那我就想说1人5000来对决一下。所以你5000都要给我，我出啊，你要赢，你要赢，我们再看什么奖励。就我们两个各5000，然后对啊，但1万块都是我出，可以把钱拿走，把你的也拿走。